OK， 最近天气开始热了，然后我们就来吃一下这个夏天的一道美食——冷面。我们现在在西四的附近，我们来试一下这家，据说也是一家老店，进来看看。我刚刚看周边大家都有点那个冷面，看来这边有名的就是冷面。它还有拌饭哦，其实菜不少呢。它这边虽然有名的是冷面，但是我看它还有很多炒菜啊，牛羊肉串也有。我要一个大碗冷面，拌辣牛肉、大酱豆腐。OK， 它现在菜上了一些，我们现在试试看。辣牛肉好像是整块牛肉卤过以后，再拌上那种辣酱。那牛肉很香，不会很柴，辣酱的味道就看着很辣，其实一点也不辣。泡菜，它口味偏甜一点，没有那么酸，很脆。夏天吃这个还蛮爽的。拌杏仁，我第一次看到有人这样做，试试看。哇，好香哦，很像杏仁豆腐的味道。刚咬的时候，然后后面那个咸味，就是它拌进去的那个调料的味道才出来，出乎我意料，很特别的一道菜。这是它的冷面，里面有一片牛肉、半颗鸡蛋、苹果。一般冷面都是荞麦面。先喝一口汤，有一股水果的香味，很清香的感觉。Q 弹，有股荞麦的清香，面的味道跟本身跟汤的味道是互相会去压制对方的那种感觉。把这个辣酱在汤里拌开，哇，颜色马上就不一样了。你看这颜色有没有特别能引起食欲的感觉？再喝一口汤试试。哇，口感整个升级，带着一点点些微的辣味，它不会很辣，香味就倍增了。这种味道就是每天吃都不会觉得腻。它里面附的牛肉是没有什么味道的，就是很简单的牛肉的香。吃一块苹果，苹果很甜，搭配这个味道特别好。哇，越吃越香，每一口吃下去味道层次都不一样。哇，一定要搭配这个泡菜，发酵的这种泡菜，它会有一种乳酸菌的味道，吃了会觉得很舒服、很开心，肠胃也觉得很舒服。我点一点白醋，看看这个汤的味道会不会再有点变化。那个醋的酸味把那个甜味倍增了。大酱豆腐，酱的味道比较浓一点，它豆腐本身的味道没有那么吃进去，两者综合起来就刚刚好。这是我的大酱汤，里面料很足哦，豆腐、西葫芦、豆芽、香菇。后面大酱汤都是颜色比较深，它颜色比较浅一点。哦，不一样哎，它这个有番茄味，酸酸的感觉，很开胃。我们现在吃的差不多了，然后因为这边的分量实在太大了，造成我们有些人没吃完。我们现在准备要打包，你可以看一下我们小伙伴再怎么努力，他也吃不完那么大一盆，这不是碗，这是盆呐。周边的环境呢，就是一直都是只听到北京的口音，所以观光客一般也不会来这里。这里的菜我觉得是很家常、很平淡、很亲切的感觉，所以有机会一定要来试试看，这家很好吃。